边很多烂泥。哎呦，这里很多尖嘴鱼哦。那，我看不到。那小鱼呢？没有看过。看看吗？知道。 OK， 好，放回啊。看嘞。不要放嘞。没有啦，不可以，还要回家的啦。抓来放回啦。不要放，爸爸。哦，这你要哭哦，你要哭，不要弄湿湿哦。哦。是呀咯。哦，好了。后面是。那好。我去这边。凉凉哦，这边有水玩哦。放我下去哦，深深，等下掉下去哦。要跑快，这样跑快，等下掉上来。啊，会风风。哎呦！哎呦！那，哦，走，去妈咪那边，走。啊，去妈咪那边走。妈咪，我不敢。来啦，你敢的。妈咪，我不敢。没从这边上很低，比较容易上岸。这边比较浅。没从那边旁边上啊。放。没这样大上去哦。拿来嘞。那不要穿鞋了啊，这样看啊。等下回去洗脚，你的脚才会刺激到。